餐嘛，哈，大玉的啦。那你有讲？他写没？三千二两餐，他也有出借的。哎，什么？逛街啊你？对呀。哎呦，差不多。哎，怎么每天在打，怎么都没有？两杆，两杆的。我们的第三杆。差点记下去。我们第三。然后再两杆。公鼠打完第三杆。好，走。两杆。出去啊！